欢迎收看《台湾真善美》，我是胡凯纯。两个懂料理的人，因为想把高档食材变得普及化，这个念头让他们在新北市成立一间专做微波食品的食品厂，靠着快速方便的调理酱料包，一年卖出上千万元的好成绩。像可口的番茄肉酱，就是许多连锁咖啡店或是简餐店卖的意大利面主要的美味来源。老板张德、郑月红夫妻俩曾出版过餐饮教科书，太太还担任过职校的餐饮科主任。一开始踏入食材贸易领域，却负债超过3000万。后来靠着两个人的料理技术，在调理包市场闯出一片天。大锅里熬煮的番茄肉酱是许多连锁咖啡店或是简餐店卖的意大利面最主要的美味来源。我们首先呢，光是培根的爆香就要花掉很长的时间，因为它是主要在提味。那第二个，当然我们会放入大量的蒜头、洋葱之类的这一些爆香料。那最主轴的是它要有大量的番茄粒。那很多人就会觉得说，哎，你们是不是用新鲜的番茄去做？不，我们用进口的番茄粒，因为这样的品种才是一个比较红、比较甜的一个味道，而且可以保持一年四季它的口感都是一致的。那我们西餐大概最主要的就是红酱跟白酱，那红酱是所有酱的一个酱，红色酱的一个酱底。所以只要微波几分钟，无论红酱或是白酱，意大利面就能轻松上桌。而且不止意大利面，需要焗烤的千层面同样也很方便。我们一定是做的最好的，因为它从面皮的制造到熬酱底，而且它其实涵盖了两种酱，它有四层面皮，那四层面皮它的煮的火候都要是一致的，再加上有三层的这个意大利肉酱，最后一层是奶酱，它是一个繁复的工序。一层一层涂抹酱料，再覆盖面皮，都是手工而不是机械，就只是为了让吃进的每一口有大块肉末的口感，也有大片蘑菇的口感。我们早先是从这个国外进口这个千层面，他们为了要机器化，他们的输送管子呢就会把这个酱料都做得非常的细，里面并没有肉的颗粒感或者是蔬菜的这个口感，所以呢我们后来才会成立工厂来做这个千层面。那如果说你要把它全程机器化，你就会损失一部分的口感。关于料理，郑月红和丈夫张德在台湾绝对是翘楚，因为两人不仅出版过餐饮教科书，郑月红也当过职校的餐饮科主任。像我们做这个行业很重要一个，就像我常跟朋友聊天的，这是一个去学习人家的生活历史文化，不是去学一个技艺。所以有时候回来之后，人家问我说你是做法国菜，说没有，对不起，我从来没有学过法国菜，我只是到美国去学美国人吃的煮的是什么东西而已。然后我希望我回来做的时候，你带给台湾的人这样的味道，就这么简单。两个懂料理的人因缘际会投资食材贸易公司，主要是进口香料、鹅肝酱、鱼子酱等食材，可没想到这个投资却让两人一夕间背下超过3000万的债务。没有请会计师进来这个盘点财产，那等到接到 LC 的时候也不知道要去怎么样处理，只好去借钱把这些 LC 付了。那我的负债就很高，3700万。可能我想也有一份，除了傻，也有一份傲气跟自负，就是我觉得凭我的能力，我一定可以把这一些事业从负转正。后来我就毅然而然的辞去教职。庞大的债务压得郑月红喘不过气，爸爸是知名的红土花生商人，见女儿债务是真担心，父母之爱子必为之计深远。其实我有时候在想，
我爸爸他也负债很多次啊，三次。然后呢，我们父女真是一对宝，他也负债3700万啊，结果他没有宣告破产。但他要我们宣告破产。是。他希望你其实要走跟他一样辛苦。因为很辛苦，我在那个时候一个月要20万的利息。我必须先缴这20万的利息，我才赚进来的钱才够家用，才够付员工的薪水。那事实证明我可以做得到，没有这个压力，我可能永远不知道原来我是可以坚强的。父女俩的心性是最像的。爸爸当初担心郑月红，所以老叨念着要他回家帮忙发生事业。可郑月红一心只想证明自己，他不想踏入农业，没想到现在却做农产品加工业。那我们在采购凤梨的时候，第一个就是要先挑选条啊，这个敲起来会有像柱子一样的声音的，这个含水量低。好，这一个烘起来就会非常的漂亮。那这个是还是条啊，但是呢它的熟度比较熟了，它的甜度相对也比较甜。那有一些人就会说，哦，我挑的凤梨有多甜，但这不是我们这个公司的选择要件，反而我们是挑选比较不甜的。因为比较不甜，它比较相对酸，那它烘出来呢，生丁啊生丁，这才是我们要的。做果干，郑月红烘的凤梨干要微酸，不能只有甜。一如她和丈夫张德的人生不会永远低潮。为了挽救事业，两夫妻先舍弃鱼子酱等高价食品的买卖，只留下胡椒等香料产品。接着，再靠着两人的料理技术应用到调理包里头，企图找到新生机。其实你要做进口贸易，你其实要对这个外币的高低很敏感。那这些对我来讲不是我的强项，而加工调理这个才是我的强项，那也是我先生的强项。那我后来评估了一下，我觉得台湾越来越多人进口这一些东西，那可是我们两个人的技术乖乖的去做一个加工厂，应该是有利可图的。于是郑月红开着车子跑遍全台湾，只为证明微波食品是一个有80分的产品。只要有了这个基底，餐厅只稍再花一点钱，就能做出90分的餐点。更重要的是，不再被人员流动所影响。我就必须要帮他算，好，你一个厨师是多少薪水，他大概一个月可以做多少菜，所以他附加在这一个菜里面，它的人事成本是多少？还有就是，厨师他是可以离职的。那尤其有很多的老板共同的害怕，在那个年代是，可以一夜之间所有的厨师跑光了。你必须要看厨师的脸色，然后每一个厨师的薪水又很高，那我们就必须要开始去拍一些照片，告诉他你怎么样做，你其实就可以很简单的完成整个调理的工作。帮人算财务支出，算人员管理，但最主要的还是料理本身的美味程度。比如说我们像煮，我要炒一些青菜，好，有些青菜在现实的环境里你可能需要把它炒到全熟，可是我们这个东西要经过冷却，要经过冷冻，要经过后杀，还要再经过解冻，那你怎么样保持它的应该有的，最起码有的口感、颜色、温度、味道？所以说它是就像我讲的，以前我们在烹饪的时候我是做烹饪，可是我一旦到工厂的时候，它变成一个东西叫做食品工程。
让高档食材变得普及化，让原食材只要简单加工就能变得可口。我相信一开始联络时，郑月红总说他们夫妻像极金庸笔下的金毛狮王与灭绝师太。的确，每次只要和张德提问，他像极餐饮业的霸王，又有那几年当老师的习惯，带点霸气的导正关于餐饮知识。可我问张德，他却说他这一生向往的是洪七公。我喜欢洪七公，我很喜欢洪七公。对，虽然那些菜都是假的，我觉得啦，好不好？可是我要吃吃喝喝，你知道，玩了一生，我希望我能够做到那一点。你们感觉起来是很严厉，可是我觉得我很 enjoy 在其中啊，我不觉得那个是，我只是表情不好看。可是我觉得我做得很好啊，我觉得很快乐啊。当我看到他们有一件事情没做得好，然后我让他们做对的时候，我觉得这就快乐了。两个料理名师一起在料理的武林世界里，用手里的各项刀具一刀一划的刻出自己在食品界的地位。两人研发的料理，则是大家品尝时的那不是绝学的江湖传说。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接下来要看到的这家传统产业要颠覆大家的印象。电影《青蜂侠》车库背景的工具间就是他们的产品，整间设计宛如好莱坞电影场景一般。这是台中一间年营业额高达20亿元的工具箱厂。到这里，除了会看到一个个涂着各种颜色工具的工具箱，他们也生产医院的护理推车、检查用屏风等等。多元的产品线一开始只是从一间铁皮屋起家，目前由第二代张廷维接班，但接班过程却是状况连连，他甚至不惜下跪和员工道歉。来听这段戏剧化的接班故事。产线上利落的动作，从固定到锁上螺丝，一气呵成，几乎没有一丝犹豫。从工具箱到工具间，一切就像好莱坞电影里会看到的场景。其实就像女人，就是有个厨房，男人的厨房就是工具柜。那这个好处就是说，我们公司就是除了提供柜体以外，其实以整理整顿，我们在桌边到让每样东西都有一个定位。那男人在使用上，或者是修车的人，或者玩工具的人，他一拿起来的时候，他知道他的归位。就像一样，我拿了刀子或者是菜刀，我拿来之后我还是会归位，或者是我家的筷子，或者是我家的汤匙等，都有它固定的位置。所以我们就是希望就提供一个这样子的概念给所有的使用工具的人。顾客群是很明确的，所以投其所好极其重要。我们的客人，他们真正使用者是男人，那男人就是跟女人是一定离不开关系，所以呢，我们曾经北欧的那个工厂，整面墙全部都贴这种各式各样的，真的，就是性感女郎海报，对对，连他们在办公室的也是这个样子，所以变成是说使用者是男人，所以他必须要用工具要软硬去 balance 他们的生活情趣。这只是销售中间拉近关系的小技巧，能够让欧美各大车厂买单，靠的绝对不止这般。以欧洲来讲，我们都是卖给一些 Volkswagen 啊，或者是 BMW 啊、宾士都很多。这台湾这边我们也卖了不少套这样子的一个工作站，因为他们在欧洲里面，这是他们的 SOP， 就是每个车厂一定都要架设这样子的工作站。南欧他喜欢色彩，你可能色彩要用的比较丰富。然后以西欧就德国来讲，他喜欢钢铁味很重，就像他们车子一样，你钢铁用的越多，表示这个产品感觉越好。然后到北欧来讲的话，他们对质感的要求又比这一些国家来的就是更要求，甚至他们对一些表面，像早期来讲，其实我们在设计这些工具车，其实一开始不是要打北欧，我们是要以差异化，结果因为差异化把价钱拉得太高，反正我们在北欧其实是我最大的有利市场。创造差异化是品牌追求的目标，但是代工厂如果能掌握各家特色，这也是悠游于各厂订单之间立于不败的条件。因为那时候大家都还是用那个脆盘，脆盘就是容易破，然后第二个它推起来的时候它会有那个咔咔咔咔咔咔的声音，然后这个东西一开始都只有
那个德国当地有人在做这个缝，这样子的软性的缝的系列。那时候台湾开始有人做，可是台湾单价很高，然后所以一般人就比较少，而且那时候台湾做这种工具柜的厂商也不多，所以都是一些贸易商在做。所以我们就把这样子的概念，在大家还没有很流行的时候，我们就带进去欧洲市场，然后也就是因为这样子，我们在北欧可以很快打进去，就是因为它的怎么有人做的跟德国市场一样好，所以我们几乎，我记得我客人跟我讲，他说其实你的柜子我进了一个20尺柜，反正只要试试看，想不到东西还没到我就全部卖光。制造与销售间的密切配合才能找到最佳切入点，这关系就像张华珍和弟弟张廷维之间，许多事情何须多言，稍稍示意就能了解。这样的默契其实也不仅止于姐弟之间，张廷维从一出生爸爸便总说以后公司是你要管的，所以接班几乎是他不能逃避的命中注定。2005年张廷维请缨派驻中国，整顿连年亏损的工厂，因为当时内有工厂员工不满薪资条件，外有同行销价竞争，甚至还有核心干部出走敌方。因为那段期间人过去了，那很多人会跟你回报这个对手做什么事情，谁要去拜访你的哪个客户，准备抢你哪个客户。哦，其实消息很多，然后那时候整个管理，那内部也你也不晓得还有谁要过去，你的客户信息你能放给谁，会不会有谁又被挖过去？真的，那时候整个人是很焦虑感的。所以我想你可以想象到这个环境。举目环视，士兵室友都不知，张廷维内心的焦虑可想而知。为了挽救内部向心力，他先挥刀朝自己的要害连砍数刀，先是减薪，再亲笔写了一封罪己状，细数自己的失败让营运一直有问题，甚至在公司门前下跪。我是26号罪己状出来，我26号11月26号跟总经理沟通，我27号就跪了，所以这中间是完全没有太多的缓冲的余地。25号把信写好，26号早上寄给他看，哦，然后立刻沟通，没问题。我26号的中午就把信贴出去，我27号就跪了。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也是让我觉得很深刻的体会。然后，其实要经营好一个公司，真的老板的决心很重要。再来，你跟员工之间，你跟你的干部到底有没有取得信赖感，很重要。所以我觉得比较好的是这么一个柜之后，其实某个程度里面的路干看到老板的决心，那决心只是第一步，第二步我开始改革我的薪资制度，我想跟过去的自己告别，那也给自己一个使命，这个改革就是当下了。如果不想跪第二次，那你当下就得改革。所以我想这个是一个决心的展现。今天一柜隔年工厂尽管遇到金融海啸，却首度反亏为盈。后来他结束在对岸的派驻，回到台湾总公司，他先接下副总经理，在上头还有一个长官总经理。之后父亲为了顺利交棒，让张廷维接下副董这个职务，但面对昔日长官张廷维，显得处境尴尬。自然也没有副董这个职位，所以我也没有抓到怎么样当好一个副总，那加上那时候从副总变副总，我的总经理位置没有动，所以我从总经理底下工作变成在总经理上面。我说其实这个磨合也要一段时间啊。其实我当副总第一年，我自己当得很恐慌啦，哈，因为公司也没有一个职务说明书可以告诉我怎么当好一个副总，那副总到底有什么 KPI 应该怎么守的，通通没有。那我只是在这里面去摸索。父亲看出了难处所在，所以在会议上当众给张廷维难堪，但其实这是父亲最高明之处。当了一年之后，我老实讲没什么见识啦。那父亲也就毫不客气，在年度计划上面跟所有的经营团队就讲了，大概那时候参加经营会议的人大概也有60-70人哦，就直接讲明白，今年公司每个人表现都很好。这一个人表现不好，就是副总，哦，就完全表现不及格。其实，老实讲，你说我会不会难过？哦，肯定多多少少有点难过。不过就像你讲的，我立刻体会到，虽然他没有事先跟我讲他要修理我，
不过我觉得父子的默契还是够的哦。我知道他是要赐给我力量，哦，他要让我有改革的能量，哦，因为改革有时候需要得到授权，哦，那其实某程度他透过这个方法把权力赋予我的，那所以我才有革命的心思观念。面子是你做的不好，里子是告诉老臣，张廷伟需要权力管理，在和谐又不失尴尬中，父子顺利交接。这个叱咤全球的工具箱厂，如今也有新的方向，原本的工具箱转进医疗领域。我们公司大概在13年前，我们就从工具箱的领域切入到医疗领域。那时候只觉得，反正医院就是有这个好的产品，功能可以就好了。所以那时候我们设计了白铁，因为怕会有一些生锈啦，或者是一些功能上的问题。可是呢，这个当第一代我们把这个产品推到医院去的时候，发现说产品冷冰冰的，那病患住在医院就已经很委屈的，又看到这么冷冰冰的产品，所以没有温度。而且呢，我们在像我这个抽屉放了这个药物的产品，可是呢，关起来之后噪音很大，等于是说病患睡到一半，护理人员来处理的时候，他会被惊醒。比如说这个抽屉，大概在工厂里面，这样的声音是可以被接受的，因为工厂旁边更嘈杂。可是呢，到了我们到护理到病房来使用的时候，这个抽屉必须要非常安静。同样的铁件，同样涂上各色颜料，但细节却有天地之差别。只有做出了差异，才能找到获利，也只有不断进步，才能让自己始终处在领先位置。工具箱到医疗推车，现在还应用到检查屏风。我们病患入座之后，把我们的采集棒交给我们的医师，那我们医师在这边做完采集，不管是咽喉部的采集之后，就可以直接把它放到我们的检体棒里面，那就可以直接从这边穿透过来。因为这一边是属于污染区，这边就可以直接做很彻底的清消、擦拭、清消、清洁这样子。那我们这个手套就可以马上把它拆掉，像这样子，然后就可以把它做感染废弃物的处理。从站立采集到病患躺着插管，这个台湾工具箱厂龙头不断改写自身极限，该往哪条路、哪个方向前进？张廷伟和团队有着明确方向，要让更多人看到方寸之间的铁件传奇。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樟脑油是台湾早期相当重要的经济产业，像在新竹峨眉极盛时期就有20几座樟脑寮，但不敌化学品的低价竞争，产业走向没落，如今只剩下了一座，也就是北台湾唯一的樟脑寮。7年级老板刘文君是这个行业中极少见的年轻面孔，他从抗拒到传承爸爸留下来的樟脑寮，坚持古法制作，1000斤的木片大概只能提炼出12斤的天然樟脑油，相当的耗时费工，每一滴都得来不易。把又粗又长的樟木锯成一段一段，是提炼樟脑油的例行工作。这般粗重的活，刘文君已经做了20多年了。我们现在做的樟脑油大部分分两种，一种是香樟，一种是方樟，然后还有另外一种叫做本樟，是相当一种，会有产结晶樟脑沙。一般的话，我们通常是有什么树我们就做什么树，我们没有分什么香樟、方樟。我们因为现在树的取得来源本来就是不容易的，原料取得不容易，现在大多来自林地变更为农地时砍伐下来的樟树。因为桃竹苗种一些很多的茶或一些农作物，所以他们整地的时候会有一些樟树，然后砍伐下来之后我们去看，然后再把它取得回来。它有时候会有木屑会弹，会常常会打到眼睛，所以要戴护目镜、戴眼镜戴口罩这样。桃木辨识，即使全副武装，只要一个不小心，还是有可能受伤。打到当下不会觉得痛，后来打一打就奇怪，怎么手湿湿的？手湿湿的，你后来看看，奇怪，怎么手上怎么都是红色的？后来是血，后来赶快就放着，去医院挂急诊。像我大拇指的指甲不知道换过几次了，整个指甲被削掉，整个后来就又到医院也是打掉。
既危险又吃重，刨木片的工作更是考验体力和耐心的粗重活。大概600公斤左右，600公斤，大概2个小时刨这个，然后差不多2到3个小时，到进到那个炉子里面去蒸，大概2到3个小时。一遇到突发状况，就得停下来排除，耗费的时间更多。它包里面了。石头啊，原本我早上很早做，应该早就好了，因为里面很多石头，这树就包石头，大概可能1个小时全部做完了。正常来讲话，我大概已经磨5、6次了，打到石头就要停下，打到石头要停下，因为如果你继续打的话，太浪费时间了，而且浪费时间也浪费体力，手没力了，脚先终于固定住。刨完木片已经耗费很多体力，接着还得生火，这又是一项累人的工作。好累，其实做完了整个都虚脱了，这已经蒸馏完了，就没有已经没有味道了，已经没有那个樟脑油的味道，所以我们把它放干之后，对不对？当燃料再烧。在樟脑寮里一待就是一整天，7年级的刘文君是这个行业里极少见的年轻面孔。位于新竹峨眉的这座樟脑寮也是北台湾唯一的樟脑寮，从父亲那代开始经营，历史超过半世纪。早期父亲是做伐木工人，早期做的时候，因为砍下树有大有小，那有的留了很小的那个樟木的木块，因为不收嘛，做樟脑油的人的工厂人不收，那不收的情形之下，那家里堆了很多的樟脑的杂那个小的树块。后来爸爸想说这也太浪费了，然后就心里想说那不如我自己来做樟脑油好了。于是父亲自己建造炉子提炼樟脑油，再送到台北的脑厂外销到其他国家。早期做了樟脑油的成品都送到那个之前中和还永和那有个中华脑厂，那中华脑厂他们会收集台湾的樟脑油，他们送到国外，听说是做底片专用的。极盛时期，光是峨眉就有20几座的樟脑寮，但是随着消费市场改变，产业已经走向夕阳。主要没落的一个原因，我觉得最重要的应该是第一个，这个做这个太辛苦，然后第二个化学被化学取代掉，第三个我觉得这个价格太高了。小学4、5年级就跟着父亲到山上砍树，也要帮忙做樟脑油。长大后，刘文君打从心底抗拒接班。知道做这个因为很辛苦，所以就不想做这种很辛苦的工作，然后第一个又辛苦又脏，对，环境又不好，所以一开始都很反抗这种东西，不想做这个行业。直到父亲奏事，在老客户的要求下退伍之后，他决定继承父亲留下的樟脑寮，来不及向父亲好好学习，只能边做边摸索。那时候爸爸突然走得很快，就离开了，然后家里有留了很多就是樟树，那如果已经买回来了，那买了回来，因为花了很多钱，那如果不做的话就浪费了，因为我母亲跟我爸做比较久，所以他在旁边也会一直跟我讲说要怎么做。爬上了1层楼高的大型蒸馏桶，木片透过了输送带送进桶里，一层一层堆叠。刘文君像跳舞般将木片踩得扎实，很热啊，那所以它底下有蒸汽会一直往上冲啊，所以要踩紧，没有踩紧的话，对不对？它底下蒸到会那个味道很浓，会呛到。以前有拜那个灶啊，跟那个，所以他们讲说女生不行，不能上。我在猜应该是有月事，不好玩。做了很久都觉得不好玩，都会想哭，做到眼泪直流。即使小有抱怨，刘文君依然坚守岗位，遵循古法制作樟脑油。偶尔心情不好的时候，那个哇发泄样子，万般无奈也不想做这种东西，命运中就指引你，就一直做这个。这个灶大概已经用了，应该是51年了，没什么改变，大概就像这样子，改变不大。都是老爸自己搭的，很厉害。在蒸馏桶里用力踩踏木片，幸好有舅舅的协助，才不必疲于奔命。
还有我舅舅帮我忙，真不好一个人做。之前一个人做啊，就跑挖挖，然后就上来踩一踩，挖挖就上来踩一踩。啊，不然我一个人做太累了。真蛮感谢我舅舅的，嗯，不然一个人做真的是会。夏天做一个人真的会做完就整个躺在那边了。不是没有办法，时间拉长，很累的，跑来跑去，跑向很累的。两个人做比较适合的。两人合力把木片全部送进蒸馏桶里，经过了一番踩踏，准备工作才终于大功告成。好 ，OK 了。终于告一段落了。开始蒸馏前，还要在封口盖的细缝补土，不要不会漏气啊，因为它气漏了就，它那个气就不旺了。通常我们就把它补一补，就让它气不会漏这么凶。经过两三个小时的漫长等待，直到了装瓶的一刻，才会知道买的樟树萃取出来的油多不多。其实他们买就是买树啊，就在赌一样，一翻两瞪眼。像有时候之前我爸讲的，哦，两个人围起来的樟树，对，很大一棵，对不对？就买了很贵，结果蒸不到十斤，蒸不到十瓶。那今天这一棵怎么样？状况？基本上这一批的树还可以，还行，就油脂算蛮多的。传承古法，一千斤的樟树片大约只能提炼出十二斤左右的樟脑油，相当珍贵。虽然市面上化学品充斥，其实透过了触摸跟闻味道就可以分辨出真假。樟脑油第一个比较黄，它有点水水带痛带青这样子。然后第二个的话，对不对？就是喷看的时候，就喷的时候，它摸起来它有点水水的。然后第三个就很快干。假的话，对不对？它你怎么闻，对不对？它会差那一种一点味道。我不知道这是做久的感觉还是怎样，体味出来，它又有一种树的味道。采访这天蒸馏的这棵樟树还能够萃取出脑砂，它比油重，它又比水轻，脑砂又浮在水的上面，又比油还要重，就是油跟水的中间。脑砂经过了过滤，刘文君依照父亲留下的配方，手工自制樟脑糕，把脑砂加上了凡士林，不加水，慢慢煮到融化。哦，这味道好浓啊！这之前在家里煮后，整间都是这个味道。融化后的樟脑糕清澈如水，过程中必须时时看过火候，防止烧焦。所以它的用途是什么？就干裂啊，冻伤、干裂、烧伤都可以。完全煮化掉变成一体的樟脑糕，得把握时间装瓶冷却凝固。接下父亲的樟脑寮，一做就是二十多年，耗时费力的工作也常让刘文君大感吃不消，但是客人的鼓励给了他继续走下去的力量。每当在做樟脑油的时候，都在想这种事情，就为什么我要做这么辛苦这样子。对，有时候做一做，有时候客户老客户打电话，我要买樟脑油啊，你又看看又没有油了，怎么办？他只好做了，对，就没那么抗拒，对啊，但是心里会想，就是会想怎么都那么辛苦啊，又在做这个东西了，有点矛盾，对，就是很矛盾。守着北台湾仅存的樟脑寮，这个古老的行业，年轻人不愿意投入，面临后继无人的局面。刘文君虽然忧心，但他说自己会努力做下去，直到不能做的那一天为止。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早期苗栗竹南生产大量的金银纸，也带动当地手抄纸产业。后来因为市场转变以及人才凋零，逐渐没落。但这位年轻人陈世义却爱上了这项已经式微的传统工艺。他四处收集香茅、稻草和蔺草等农业废弃物和金纸的边角料，制作手抄纸，开发出种子纸、藏书票、纸卷笔等文创商品，
更透过 DIY 体验活动，将手抄纸文化向下扎根，让更多人认识苗栗的制纸工艺。我在接触到手抄纸之后，从我一开始第一年创业到现在，大家都会问我一句话，就是那这张纸能做什么？一张手抄纸能做什么？苗栗青年陈世义用他的创作给了答案。我就是跑到书局去买那种一个笔芯，然后我就自己一支一支的卷，这样像你使用完之后啊，然后它就可以再慢慢的把它撕开来，其实撕这个还蛮疗愈的，它是真的可以写的一个铅笔哦。还有具纪念价值的火车牌书签、喜气洋洋的红包袋、复古的福禄寿藏书票，甚至连植物种子都能够跟手抄纸做结合。那我这个是迷你的种子纸，然后它上面有三个不同的造型，它有爱心的造型、月亮的造型，还有一个是邮票的造型，它里面有三种不同的种子。传统的手抄纸在陈世义手中变化出丰富多元的样貌，不仅更贴近生活，使用农业废弃物制作，也能让更多人认识苗栗在地产业。像这个稻草为什么我会选它，是因为他们的稻草是一个无毒有机的一个方式去耕种。现在还有收集这个像蔺草的话，主要是在院里那边，像我现在手上的这个是二起令，它比较适合编织。各种废弃作物，陈世仪都能够尝试用它们来做纸。这些香茅，它们提炼完之后啊，都会把它算是把它放在路边了。然后我看起来就觉得，这很适合做手抄纸，因为它是一个长长的一个纤维这样子。然后它有个特定的香味，我就希望这个我的纸可以有一种香味。把干燥的香茅剪成一小段一小段，可以加速纤维煮软的速度。我们水要超过我们的盖过我们的纤维，大火煮30分钟，然后小火给它焖到软就对了。通常我会加这个天然的草木灰，它是棕榈叶去烧的，它是碱性，让水变碱性，它可以比较快速的可以分解我们的纤维。做手抄纸繁复又耗时，在煮的过程中还得要一直搅拌，加速纤维变软。大火煮开，然后现在纤维已经有点开了，现在是用小火让它自己再去滚一下。慢工才能出细活，想要做出漂亮的纸不能求快，慢慢做的纸比较好看，纤维会呈现的比较美。像我一开始做很心很急，然后做出来纸都是真的是非常的粗。将煮到变软的纤维装到网袋里，还要再经过一番的捶打，再把它打散。它刚刚没有打散，它刚刚形状是一整条一整片的，我们现在是把它打散。走进手抄纸的世界，默默耕耘多年，七年级的陈世义毕业于工业设计系，喜欢传统文化，更爱老东西。正在思考人生方向时，参加了县政府举办的青年回游创意工作坊，特地到大湖乡跟制纸师傅张秀云取经，从此对手抄纸产生了浓厚兴趣。其实手抄纸可以透过设计的方式可以去玩很多不同的花样，那我自己觉得很有兴趣，所以我才从参加完工作坊之后就来试试看，开始去做一个创业跟一些创新的东西。大胆投入没落的手抄纸产业，不同于一般做法，陈世义不用新鲜植物，而是在苗栗各地收集农业废弃物再生制纸。就是听老师说，他如果泡一个纤维的纸浆要做5个月，那我是不是就5个月就没吃没喝这样子？所以我就想说，那是不是苗栗有什么更多的一些可以运用到的纤维，然后我又可以让大家透过我的每一张纸，每一张有故事的纸，去认识到我们苗栗的在地产业。用经济循环的理念制作手抄纸，做纸的素材更是从在地特色作物延伸到地方传统产业产生的废弃物。这个是我去那个竹篮有一间陈协和的金纸店，它是现在竹篮还有仅存的一个手工金纸店，然后他们在制作过程当中会用机器去把金纸的边把它裁掉，然后这是纸边，然后每个月
做纸的时候都会去跟他们拿一些纸边，然后来制作金纸的再创作这样子。早期竹南生产的金银纸都是从客家庄购买大量手抄纸作为原料，陈氏也希望透过金纸的再生，能够让大家认识苗栗曾经辉煌的手抄纸产业。金纸的原材料是我们苗栗这边以前在斯坦大湖地区会种很多桂竹跟马竹，它是竹子，竹子类。第一次的话会先让它打稍微散，然后最后一次的话是把它整个打散。昔日兴盛的手抄纸产业早已随时代变迁而式微，制纸工艺逐渐的面临失传。可能是因为大家比较环保啊，比较没有在烧纸钱，然后或者是说可能年迈，这些做纸的师傅年迈，然后后面的人可能因为做纸没有其他产业赚钱的关系，所以年轻人都往外面去跑，然后没有人去接家里的事业，所以才慢慢的没落这样。传承手抄纸技艺，陈氏亦融入年轻人的创意，赋予废弃金纸新生命。通常我们要捞纸的时候，我们的框会45度角进到我们的纸浆里面，然后稍微晃动一下，平平的把它拿起来。这框是我就复刻我们以前台湾在做手抄纸，他们就是用竹帘，然后我就自己想办法去钉出一个小小的框。但要抄到纸张厚薄均匀，光是这个步骤，他花了很长的时间才把技术练到成熟。捞纸的话，我们其实就是每一个师傅他们都需要去练这个手感，然后我就花这2年时间一直去捞纸，一直去捞纸。这其中的一些困难点可能就是在于资料会比较少。这张纸 ，OK。用废弃金纸制成的手抄纸，印上了竹帘的直条纹，鲜艳的黄色，讨喜又吸睛。每一张纸都是独一无二，陈氏亦还结合了老川画的复古元素，展现独特的美感。如果透光的话呢，透光照的话，它就可以看到我们刚才竹帘这样一条一条的感觉。然后把这两个用手抄纸跟海棠花的花纹结合在一起的话，那是不是可以做一些像杯垫啊，还是其他应用？然后让我们的小朋友啊，或者是年轻人，可以认识到一次认识到两个不同的传统工艺。就是这个福禄寿要有寿桃，然后这个是福嘛，它就有如意。禄的话，它就是升官，有个戴帽子，然后旁边有个小孩。那我们旁边还有这个回字纹，都要留上去。有吉祥意涵的福禄寿藏书票，创造手抄纸更多可能性。陈氏亦还曾经把募集来的上万个二手红包袋再制成红包袋。在整理的时候啊，有发现到，就是2008年到2019年。这个12年一轮的红包袋，然后那时候我就自己办了一个小小的红包袋。玻璃罐里小巧可爱的种子纸是最早期推出纸盆栽扭蛋的升级版。为了推广手抄纸文化，陈氏亦在创业初期曾经带着一台扭蛋机跑遍了全台各大文创市集。只要我在市集或者是我带出去的时候，小朋友看到就会大喊说扭蛋扭蛋，有扭蛋机耶，然后就会跑过来说妈妈我要转。他们马上打开的时候，我就告诉他说哎，这个里面可以种种子哦，你看这张纸可以，我就附加几句话让他去认识一下我们的手抄纸是什么东西。是这个这个吗？对，这没有，有的烂掉了，你要挑这几下，像这种所以没有被雨水弄到，然后比较轻的。收成过后，农民刘明芳都会特别保留一些稻草提供陈氏亦制纸用。第一是要干净，就是它不要有太多土了，然后第二个不要发霉，不要太烂。之前的话还没有跟师傅认识，其实我稻草就只能真的把它切掉翻个翻回去，等于就是没有作用。那后来我们就想说，既然这里也可以拿来做纸的话，那何不来尝试看看，把它设计成一个那种从田里到纸一系列一个完整的一个体验的那个课程。轻轻的去搅拌就好了，
倒不然会它这样子它比较快软。现场收集来的稻草，他也用来帮小朋友们上 DIY 课程，希望透过有趣的体验活动，将手抄纸文化向下扎根。只要尖尖的，可能手会受伤。就有这样子的一个步骤去传承我们传统的一个，就是我们苗栗的手工纸的纸艺这样子，然后希望让他们可以学习到说，除了在一边玩。玩中学这样子，一边玩，然后一边学习到我们传统工艺，原来是这么有趣。即使苗栗手抄纸工艺面临失传，陈世义仍努力用一己之力传承和创新，期盼能像蒲公英种子一般，将制纸工艺传递到各地，让年轻一代能够认识手抄纸的美好。